嗨，亲爱的书友们，欢迎来到书海时光，一个为你每日推荐好书的心灵驿站。赶快关注我们，一起畅游书海，让阅读点亮每一天的精彩。今天，我怀着无比激动的心情，向大家介绍一本足以改变我们人生轨迹的书《原生家庭》。这本书的作者苏珊·福沃德博士是一位享誉国际的心理治疗师，拥有超过20年的临床经验。他的作品不仅在美国畅销多年，更在全球范围内帮助了无数人走出原生家庭的阴影，重获心灵的自由。原生家庭这本书的核心价值在于，它不仅揭示了原生家庭对我们心理和行为的深远影响，还提供了一套切实可行的方法，帮助我们摆脱那些负面影响的束缚。通过阅读这本书，你将学会如何识别、理解和最终克服那些来自原生家庭的伤害，从而开启一段全新的、充满力量的人生旅程。让我先问大家一个问题：你是否曾感到内心深处有一种莫名的无力感？仿佛无论怎么努力，都无法摆脱某种负面情绪的纠缠。这种情绪可能表现为自卑、焦虑、愤怒，甚至是对亲密关系的恐惧。如果你有这样的感受，那么《原生家庭》这本书将为你提供答案和解决方案。为了更好地说明这一点，我想分享一个名人的故事。著名演员梅丽尔·斯特里普曾公开表示，她的成功很大程度上归功于她对原生家庭的深刻理解。她意识到自己在成长过程中所经历的一些负面情绪和压力，正是她表演灵感的来源。通过自我反省和心理治疗，他学会了如何将这些负面情绪转化为艺术创作的燃料，最终成为一代影后。这个故事告诉我们，理解和管理原生家庭的影响，不仅能改善我们的心理健康，还能激发我们的潜能。第一部分，原生家庭的定义及其重要性。首先，让我们来了解一下什么是原生家庭。原生家庭指的是我们出生和成长的家庭环境，包括父母、兄弟姐妹以及其他重要的家庭成员。这个环境对我们的性格形成、价值观和行为模式有着深远的影响。苏珊·福沃德博士在书中指出，原生家庭的影响是潜移默化的，它在我们不知不觉中塑造了我们的自我认知和世界观。正如书中所言，我们不是生来就带着一张白纸进入这个世界的，我们的家庭环境在我们身上留下了不可磨灭的印记。为了更好地理解这一点，我们可以想象一个孩子在一个充满批评和苛责的家庭中长大，这样的孩子很可能会形成一种根深蒂固的自我怀疑和不安全感。相反，在一个充满爱和支持的家庭中长大的孩子，往往会拥有更强的自信和适应能力。第二部分的识别原生家庭的负面影响。接下来，我们要学会如何识别原生家庭的负面影响。书中提到了一些常见的负面影响，包括1. 情感忽视。父母未能给予孩子足够的情感支持和关注，导致孩子感到孤独和无助。2. 过度控制。父母对孩子的生活进行过度干预，限制孩子的自主性和独立性。3. 言语虐待。父母使用侮辱性语言或贬低孩子，导致孩子产生自卑和自我厌恶。4. 身体虐待。父母对孩子进行身体上的伤害，导致孩子产生恐惧和愤怒。书中引用了一个案例，一位名叫丽莎的年轻女性，从小在一个充满批评和苛责的家庭中长大。她的父母总是对她提出过高的要求，一旦她未能达到，就会遭到严厉的批评和惩罚。这种环境导致丽莎在成年后仍然无法摆脱自我怀疑和不安全感。她总是觉得自己不够好，无论在工作中还是生活中，都充满了焦虑和压力。通过这个案例，我们可以看到，识别原生家庭的负面影响是摆脱其束缚的第一步。只有当我们意识到这些负面影响的存在，才能开始着手解决它们。第三部分，理解原生家庭的影响机制。在识别了原生家庭的负面影响之后，我们需要深入理解这些影响是如何在我们的生活中发挥作用的。苏珊·福沃德博士在书中提出了一个重要的理论——家庭系统理论。这个理论认为，家庭是一个有机的整体，每个成员的行为和情感都会相互影响。书中提到，在一个健康的家庭中，家庭成员之间的互动是平衡的，每个人的需求都得到适当的满足。而在不健康的家庭中，这种平衡被打破，某些成员的需求被忽视或压抑，导致整个家庭系统出现功能障碍。为了更好地理解这一点，我们可以想象一个家庭中，父母总是争吵不休，孩子在这种环境中长大，往往会感到焦虑和不安。这种焦虑和不安可能会伴随他们进入成年期，影响他们的婚姻和人际关系。第四部分，摆脱原生家庭的负面影响。现在，我们已经了解了原生家庭的负面影响及其影响机制，接下来就是最重要的部分，如何摆脱这些负面影响。苏珊·福沃德博士在书中提出了一些具体的方法和策略，包括1. 自我反省。通过自我反省，识别和理解原生家庭对自己的影响。2. 设定界限，学会在家庭关系中设定健康的界限，保护自己的情感和心理健康。3. 寻求支持，寻求专业的心理咨询或加入支持小组，与他人分享自己的经历和感受。4. 重建自我认知，通过积极的自我对话和肯定，
重建积极的自我认知和自尊。书中引用了一个成功的案例，一位名叫汤姆的男性，从小在一个充满暴力和虐待的家庭中长大。通过自我反省和心理咨询，他学会了如何设定健康的界限，保护自己免受家庭暴力的影响。他还加入了一个支持小组，与其他有类似经历的人分享自己的感受和经验，最终成功的摆脱了原生家庭的负面影响，过上了健康快乐的生活。第5部分，建立健康的人际关系。摆脱原生家庭的负面影响之后，我们需要学习如何建立健康的人际关系。苏珊·奥福沃德博士在书中指出，健康的人际关系是建立在相互尊重、信任和理解的基础上的。书中提到，在健康的人际关系中，双方都能够表达自己的需求和感受，并得到对方的尊重和理解。而不健康的人际关系则充满了控制和操纵，双方的需求和感受被忽视或压抑。为了更好地理解这一点，我们可以想象一对夫妻，丈夫总是试图控制妻子的行为和决策，妻子在这种环境中感到压抑和无力，这种关系显然是不健康的。通过学习和实践书中的方法，这对夫妻可以学会如何建立相互尊重和理解的关系，从而改善他们的婚姻质量。第6部分，实践与成长。最后，我们要将书中的理论和方法付诸实践，不断的成长和进步。苏珊·福沃德博士在书中强调，摆脱原生家庭的负面影响是一个长期的过程，需要我们持续的努力和坚持。书中引用了一个激励人心的案例，一位名叫艾米的女性，通过阅读《原生家庭》这本书，学会了如何识别和理解原生家庭对自己的影响。她设定健康的界限，寻求专业的心理咨询，并积极的重建自我认知。经过几年的努力，她成功的摆脱了原生家庭的负面影响，过上了充实快乐的生活。通过今天的介绍，我们了解了《原生家庭》这本书的核心价值和主要内容。这本书不仅揭示了原生家庭对我们心理和行为的深远影响，还提供了一套切实可行的方法，帮助我们摆脱那些负面影响的束缚。现在，我呼吁大家行动起来，阅读《原生家庭》这本书，并将其中的习惯和策略应用到生活中。相信我，这将是你人生中一段充满挑战但又无比值得的旅程。最后，我想用书中的一句话来激励大家：改变是可能的，无论你来自什么样的家庭背景，你都有能力创造一个全新的未来。让我们一起勇敢地面对原生家庭的挑战，走向更加健康快乐的生活。谢谢大家。